这个老东西呢，拢是伫1500号内底哈，而且呢，入来住者最少拢已经30年的时间。上面就讲吼，咱得爱莫忘哈。所以哦，你个看哦，虽然大家吼，他毛翠秋白啦哈，啊，但是呐，人生拢无老白呢哈。这一家同年会同多，就是你啦，搁再会。啊，头拄我看到，我讲，哎，再搁离咱楼卡哩东镇呢，对唔对？当地，啊，拜过迄个长照主公，伊发愿讲吼，伊甘愿要去共长照啦，无爱共长照就是你啦，对唔对吼？即卖有即个安尼电视连线吼，拢会到处连队，当听着上人的话，阿孙呢拢会用电视放互我看，逐日新华乡啥物拢会伫厝连队做吼，足方便的，足感恩上人。我实足感恩上人，我做上人的脚步行，无退转，永远永远要做上人行，要对得到。听到上人的新民三公的演讲后，用双手的鼓掌做环保。我从那时候开始，一直做到现在。现在我们每天都在做环保。我的奇迹哈，就是彩色的人生。我即马吼已经是哦迈向87啊啦吼，我要来写我的剧本啦吼，我感觉讲50年吼就是命运天注定啦，啊37年就是运命啦，就是咱家己入来拄着主席，咱就运命，所以37年是彩色人生。我即马哦要来写我的主席彩色人生啦吼。曹太太。听到了，也看到了，人人以我生命总是呢，永远呢，环环相扣在一起。人生时间在过，上午啦，在楼上的我们的会客室，听、看、分享30多年前呐，那个时候大家都很年轻，总是呢，时间呐、也是不断的累积，让孩子呢长大。成家立业，对我们来说呢，是每一秒钟不断不断的带走一切，这就是如人生啊，在爬山啊，爬山，登山队呢，要从山下登山啊，爬到高山处呢。还是要下山来，一代总是呢拉了一代往山上走，同样一代还是跟着一代呢，还是呢往山下下来，这叫做人生，有平地就有高山呐、有高山。非有平地不可，这就是叫做人生啊！亲爱的上人，请您好好保重身体，我们需要您引领着我们，看着我们，一棒接一棒，一代传一代，虽然我们的力量很小。但是我们有信心、毅力，还有旗子的勇猛心，我们会努力、努力、再努力。我接棒，我接棒，我接棒，师哥我接棒。我们会造福人的人，总是呢都有福。但是呢，我们也要知道，
人生自然法则。我常常要提醒大家，就是说一定相信因缘果报啦，过去生的因缘呐，我们今生一定要守。像师父也是这样，师父身体是不好，我回家的时候我看到师父在那地下电灯灯，我在里面出来，我出来我想那个师父呢，就是人很多的时候他滴着点滴出来看，在那看，他说你回来了，所以说华人你去要去病，所以我常常列车，逐个月跟我回去。啊，我甲讲我台中来。他到华人看到我的时候，也是在吊点滴。今天这几天来了，其实呢，好我呢，日时到出来吃，大家人看到还好啦。入去到内底呢，实在是哦，动不得，真正的呢是很幸福，很幸福啦。这就是人生幸福人生，跟您结缘的是嘛是幸福人生啦。用鼓掌的双手做环保，所以呢，幸福人生啊，常常我看到人我说。各位菩萨幸福哦，大家应该知道幸福这两个字的意思，知道吗？被我说到幸福的就是人人有投入，但是呢要人人要感恩，感恩我们的生命曾经呢幸福投入，生命才有价值。过去的人生啊，没有幸福投入啊，这生命是空白的。说辛苦啊，辛苦呢，就是有付出，有劳干，真正的呢，有成就了任何一件事。所以你去付出，所以有成就了。应该要说幸福，不说苦，真正的幸福，哦，把辛苦改成了幸福啊，幸福人生，大家幸福过的，才有我们今天的造福天下的奇迹。外蒙古的奇灾，像你担心就讲啊，那零下三十度啊。我相信上海在担心说，我们想去帮助他，一直待完了，现在抵住啊，有没有看过碰到过零下三十度这种天候啊，能不能承受得起？我看到上海很担心了，我看我在做无久的孙仔厝顶哦，我就很这样子毛遂自荐棘手了，我嘛做勇敢的呢，看到了怎么世界上有这么苦的众生，所以当下发言了。我回来跟上人报告，我要当上人的手，当上人的脚，当上人的眼睛。只要全世界有任何苦难需要我，我都愿意全力以赴。所以当那个时候是真的，真的把我的生命完完全全的改变了。一定跟着上人这样一路走过来，感恩上人。听大家回顾，我坐在那里。我要听的呢，是要更多更多人来分享，更多更多人的生命的足迹。每一个人生命的足迹，我们呢，来到人间呢，很有幸，可以呢，共同呢，来持济呢，这一个大家庭。各位，今天。可以跟大家这样分享，到底呢将来有没有机会都不迟哦，所以大家还是呢要彼此之间都要珍惜因缘，跟师父呢也是要
珍惜师徒慈缘，我们共同有缘相会在慈济大家庭，慈济世界，咱大家人年年啦都是伫咧增加年岁啦，咱唔通人老，假五十，伫师父家我家己嘛住家，我嘛才三十外尔，伫这个所在就十几岁、二十几岁、三十几岁，无偌济啦。总而言之呢，大家还要努力，咱要过恁啊，恁大家。要够第二个五十哦。总而言之呢，这绵绵长长啊，咱来永续慈济，了解哈、哦？生生世世啊，是为众生，而且要为佛教，请大家要共一心。